你在我车旁边干嘛呢？我刚不小心把这车给撞了。撞了？不是你撞哪儿了？这路这么宽，你给我讲讲你是咋撞的没？刚才雨下的有点大，有个车没来得及躲，然后就不小心给撞上了。你人没事吧？没事。那个这得赔不少钱的。你说你个小姑娘夏天不好在家待着，你出来干啥？我就想多挣点钱。我也不知道咋说你啊。你先上车吧，这外边雨太大了。你这个一个月能挣多少钱？4、5千吧。4、5千？那你拿啥赔呀？你这换这后宫多少钱吧？得好几万吧。那你还往这上面蹭啊？真不是故意的。行了，今天算我倒霉，你走吧。哥，我不能走，这我撞的，我肯定得负责。谁的钱也不是大风刮来的。那个，我留你的联系方式，哥。你听不懂人话是不是？我以后。你走不走？趁我现在没法，我抓紧走啊！这儿啊，这儿捞这儿啊，门咋都不会开啊？往上捞，往上捞！你以后碰到这车，你离得远点，你知不知道？我知道啊。你别碰它。昨天有个送外卖的女孩不小心把我车撞了，当时看着她也挺不容易的，就想算了，结果她非要赔钱，没想到在朋友店里又见到她了。老刘啊，小梅啊，咋了？不是他咋在这儿？我不是说了我会赔你这车吗？你不至于专门跑到这种地方来找我吧？啊，你昨天还送外卖，你今天就跑这修车了？啥情况？你俩认识？也不算认识吧，你过来看吧。咋了呀？你看吧，这后杠就让他给干碎了。幺儿，你看这弄一下，怼成这了这。对，你看下这弄一下多少钱吧？你怼了？不是你咋怼了？能给这怼成这样？对，你讲讲你是怎么把这事撞的？你给讲讲。我骑着送外卖的时候，那雨太大了，不小心撞着了。你那是雨太大，不小心撞了，你那起飞准备要升天了呢。这得换后杠啊，小梅。对，我看着得换了。这全插完了这边。哥没事儿，多少钱我肯定会赔。你知道这多少钱不？你赔，就你那点工资，得赔多长时间？再说你让你赔，你赔得起吗？我说了我会赔你，我肯定会赔你。小姑娘挺倔的啊。是。就是你。说谁倔呢你？那这车先往这儿弄吧，你看着弄吧，我还有事儿。那走，你咋走啊？我一会儿司机来接我，到时候我直接走了就。那好，那你搁着吧。少爷，咱们去哪儿？哎，回家。我是真服了，这几点了，外卖还不来，这要饿死我呀！谁呀？别敲了，来了。咋又是你啊？昨天撞我车的女孩竟然在朋友修理厂上班，结果晚上又遇到了。别敲了，来了。咋又是你啊？哎，你活挺多的呀，你下午还修车，现在送我外卖了。不是，你赶紧拿着，我等会儿还有事儿呢。哎，你别急，我问你个事儿啊。就是你这一晚上能挣多少钱啊？100多。100多，这么少？你吃饭没啊？没吃呢。没吃啊？那你看这样行吗？你看我点的东西挺多的，我自己一个人也吃完，你陪我一块儿吃吧。我跟你说了，我等会儿还有单，再晚我就送不了了，你赶紧拿着。急啥？不差这么点儿。那这样行不行？就是你今晚上钱我给你包了，我再给你双倍，我请你陪我吃顿饭，这样总行了吧？不是，我发现你这个人，你是不是当少爷当习惯了？你以为我是你家保姆？你别说双倍，10倍都不行。你赔不赔？不赔。不赔。行，今晚你不赔，我又一直点外卖，我早晚点到那个人是你为止，我看你来不来。你爱点谁点谁，跟我没关系，我自己挣钱，我自己花的，心里舒坦啊！你赶紧拿着。我不拿。你拿不拿？不拿。不拿是吧？行。不是你什么意思啊？哟，够不着啊？要不要帮帮你啊？你今天咋又来了？什么叫我又来了？我来修车。你看看现在几点了？8点了，大家都下班了。你甭管几点，我就问你能不能修，反正我今天不能白来一趟。你这人有毛病吧？不是你们这个店都开着的，不能修车吗？你要修不了我换地儿，能不能修？你能修？你车呢？没车我咋给你修？啊，车那儿呢。今天修这个，能整不？你这车要修哪儿？
啊，你把这个发动机给我拆了洗一洗。啥？没明白啊？我再跟你说一遍，你把这个发动机给我拆了洗一洗，这样能明白不？听懂没？这发动机咋洗啊？这车都能洗，为啥发动机洗不了啊？我就感觉这里边可脏，你给我拆了洗洗，行不行？不是谁没事把这发动机拆了去洗洗啊？你说实话，你今天是不是故意来找我事儿的？我咋就找你事儿了？我想洗什么洗什么，我想拆什么拆什么。你有钱，来把你这气囊拆了。你给我站那儿！气囊不让给我动啊，就拆这个发动机。那个咱见了这么多次，我还不知道你叫啥名呢。你管我叫啥？你不跟我说啊？你不跟我说找老刘去？哎，老刘，老刘，别喊。那个我叫王一。王一是吧？行，那你明天给我这好好整啊。没啥事我就先走了。哦，对了，我这个膜看着有点不得劲儿啊，你明天一块给撕了呗。撕了？你永远不知道直男追女孩能有多疯狂。你把这个车的发动机给我拆了洗一洗，明白不？不是吧，大哥，你真给我发动机拆了？不是你让我拆的吗？我就随口说说，你跟我玩真的呀？还有我这个膜你也给我撕完了。怎么样？我撕的干净不？我们的服务宗旨就是满足客户的每一个需求。牛逼，你是真牛逼！你来这么晚？我给你买礼物去了。礼物？对啊，你车给我拆这么干净，我不买点东西好好谢谢你啊？什么礼物啊？我不要，而且我们公司有规定，不能随便收客户东西。但是我买的这个东西，你修车能用得到啊？单手。你带我来这儿干啥？你不是要看发动机吗？在这儿呢。这么多，哪个才是我的？都不是，在那儿呢。那儿？我不是让你来洗吗？你为啥找别人洗啊？我怎么给你洗啊？我们店里又没有洗这个的东西。啊，你没东西是不是？没东西我给你带来啊。给，拿这个刷，这个除了牙刷不干净，其他都能刷干净。你有病吧？兄弟们，就这个女孩，我约她吃饭好几天，她理都不理我，这咋整啊？阿姨，你先别忙，问你个事儿呗。就是你晚上有空没？有空啊。我想请你吃个饭，之前一直找你是我不对，所以想请你吃个饭，给你道个歉，你看行不行？吃饭不行，公司有规定，客户不能随便私下请员工吃饭，而且像你这种大客户肯定更不行了。为啥啊？不是说了我们公司有规定。那你请我吃个饭行不行？这样就不算我请你了。不是你去哪儿？啊，那你看这样行不行？就是咱俩 AA， 谁也不占谁便宜，这 AA 总不违反规定吧？ AA 可以，但是今天不太行。咋了？我今天得早点回去呢，我家里还有小孩。小孩？你一直在这站着干嘛？你上去歇着呗，下面多热呀！啊，我一会儿就上去，姨呀，你啥时候结婚的呀？我没结婚呀。你没结婚咋有孩子？你肯定在骗我。我还上着大学呢，我怎么可能会结婚？那是我哥家的孩子。你哥家的孩子，他咋在你家呢？不是放假没事干，来我家玩的呗。哦，这整半天是他的孩子，我还以为是你的，怪尴尬的。你在这叨叨半天，就为了问我这个事儿啊？啊，就为了，哎，不是，没有。那你一直看着我干嘛？你上去呗。我不是好几天没见你吗？想多看会儿你。